模式丛林不足上线。哎，你还别说，这模式真心超好玩的。哇哦！榕树林更新了一个超大的祭坛。不过貌似没啥特殊作用，最多能上去斗斗舞起伏一下。刚进入游戏呢，会发现以前的热气球又出现了，赶紧和队友洛莉安排一个。哎，咋和以前的有点不一样啊？恕我直言，你们俩好像憨憨。吃鸡系模式丛林不足的亮点，主要是更新了一个新道具，丛林浆果，可以从人鸡身上获得，也可以从地上采摘。哦。除此之外，我还发现了一个神奇的东西，喏，这个。嗯。地图上呢，会随机冒出来一只图腾。真的就是凭空出现的那种，挡住你的去路。和榕树林的图腾稍微有点不一样，这个只能祈求祝福，而且啊仅能用一次。哎，说不定运气好的直接给你安排烤鸡呢。哎，这包里都存了30多个浆果了，也不知道有啥用。古有李时珍尝百草，今儿呢有我盒子奔长江果，嘿嘿，我先吃一个试试味。显示声音标记的距离。哦，简单的来说就是小地图上会标明附近敌人和你的距离。呀，这不就是顺风耳吗？刚没尝出啥味儿，再吃一个。我丢，咋第二个就变了？一下子中毒变雾天了。不过解铃还需系铃人，估计再吃一颗应该就好了。还能感知空投，我的天，这又是千里眼又是顺风耳的，这不就跟神仙开挂一样吗？其实啊，浆果还有一个功能，就是增加能量值，是不是觉得这个模式超有趣啊？喜欢的小伙伴赶紧去试玩一下哟，拜拜。